21日，安徽省凤阳县新美市。这猪蹄子怎么卖呢？猪蹄好22一斤，22斤，40，一共50块钱。对，一个好。猪头肉多少钱一斤23。牛肉，你看哪块没有筋，你管？没有筋。嗯。来，有了。这两个是我的。好，7了，给他。啊。好，我马上弄这个弄。切。好。对，那个7了。我弄了大的1毛钱。大的没了。啊，没，就卖完了啊，就这个天天就这个。缺货，没有，马上没有货了。要瘦的给他，这块跟你要聊。要不了这个。是吧？啊，这块瘦的也有。啊？下午来拍的，下午人多都排队。哦，下午排队，这上午也排队呀？你看多少人了你？这样拿任何菜都可以的。哦，还鸡还特色的。一小盘子。我敢讲的，好，我尝一尝。我做出来菜，任何人没法攻破了。你做多少年了30年了。？30年。脑子就平时比较好。好吃。好吃。我要任何菜都是绝对保证的。保证。你生意好就保证呀，搁这呢。肯定搞的不够卖的，那都不是保证了。那你今年多长了？你干了30年一斤香肠？60啊。来3张。23一斤，咱全国就算便宜了，一般都是28一斤。他们不要卖。不要卖。满300。不要卖还不好开。我们的猪头肉是可以这样讲，保证心愿。做，而且绝对有特色，一般人做不好。 25一斤。老师傅30年，绝对有特色。我们不是吹的，让你自己尝的，吹是吹不出来。好，那你切一点，我来尝一下。我刚才买的，刚才在那边店买的。一点点就行了。好，被你讲的，我现在口水咽了多少口？哦，猪头肉。16块钱。香。你那到哪买鸡脖筋，你叫他给你尝尝，他保证不好吃。我可以这样讲，我干我知道呀，我心里有数呀。你到哪买鸡脖筋，猪头肉，它肯定不好吃。太香。还有什么？今天晚上开了。
妈呀，这样吃饱了，我中没午还事，你先尝一下。中午还要去喝酒呢。好60年的，哦，这是牛腱子的。你先尝嘛。哦现在牛肉难做，好，尝尝。它做不成这样味道，是吧？哦都是香料做的，我们吃出来牛肉的。这是牛肉味道。你到哪买都有一股香料味，什么味都没有。只有这样道理。有。好。你原来摆小摊那个的，我20年前我也经常去管吃，吃人家猪手肉，对，喝好酒。这个就平时好酒吃不到，喝好酒喝。好酒。他吃哪？